我以后也要向你学习，好好跟你在一起，什么都不怕。一人两次，还清了。不对吧？我还欠你一次呢。嗯？你忘了？这……哦，你吃完了就不认账了？什么时候？那天你喝多了，你把我压在了床上。别说了，那不是做梦吗？啊？刚开始也以为是做梦，结果我嘴唇疼了两天。哎呀，喝多了不算数，不算数。强吻啊，你这劲儿太大了。反正我这人不喜欢欠别人。别，还是先欠着吧。那不闹了，睡吧。谢谢你啊，让我终于有机会成为一个有责任、有担当、能够和你恋爱、结婚、还能照顾你的大人。